今天呢，拿了2个又肥又大的白萝卜，而这个萝卜大家都知道，它是一道很好的蔬菜，在平时日常生活当中，它的做法非常的多，有人用来炖羊肉、炖牛肉，还有呢用来清炒肉片，都是非常棒。而我们今天教大家另外一种做法，那就是用来凉拌，但很多网友所凉拌出来的酸萝卜，它并不是很好吃。而且呢，有时候在路边吃到的非常好吃，酸爽可口，可以说是一道很不错的美食。今天把整个凉拌萝卜的过程分享给网友们，让你们以后也能够吃到酸爽可口的酸萝卜。把我们洗干净的萝卜呢，不要去皮，把头还有尾去掉。萝卜对半切开，把对半的萝卜切成薄片。均匀一点，入味更好。要想萝卜腌制出来比较脆爽，那这个白糖加入3勺，这就是很脆的一个因素。我们再搅拌均匀，腌制半个小时，把里面的水分给刷出来。在这个时间段，我们准备大蒜、青红辣椒，还有我们家里所制的泡椒。这样的话，切成丝，青辣椒也要切成丝，大蒜呢切成片，再准备这个酸辣椒，切碎，倒入盘中。我们在切好的配料当中，我们倒入五香粉，还有呢就是生抽，还有一个提鲜的蚝油。再来一个就是陈醋，再加上少许的白糖，搅拌均匀，腌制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过去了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萝卜呢也软软的了，而且下面非常多的水分。这里的话千万要记住啊，我们把水弄干，不要过凉水啊，也不要过其他的冷水，放在盘子当中。再把我们调制好的配料倒入在这个萝卜当中，搅拌均匀，腌制个10分钟就可以吃了。摆放到盘子当中，我们就可以上菜了。这盘酸辣爽口的凉拌萝卜呢，就这么做好了，而且非常的好吃啊！听这个声音都听得出来，而且它非常下饭。还有不管是那些女孩子啊，或者是男女老少都喜欢吃的一道凉拌菜啊，这种做法呢非常简单，网友们你们可以赶紧去试一下。今天呢，在菜园子里摘了3个茄子啊，这个茄子呢，很多人会做鱼香肉丝，还有呢就是用来红烧，而很多人把这个茄子拿回家之后呢，都是用来过水进行红烧，其实这个方法是错的。今天我们把正确的方式分享给网友们，让你们以后做出来的红烧茄子或者是黄焖茄子更好吃。我们先把这个茄子呢洗干净，茄子呢对半切开来，把这个头还有尾去掉，对半切开，再把这个茄子呢画成一个花刀，再翻过背面，这样进行打花刀。很多人呢切完之后都是直接用水泡着。我们准备一个盆子，倒入几勺食盐，把这个我们切好的茄子呢放在里面，进行腌制个10分钟，上面再倒一些食盐，这样搅拌均匀。腌这个10多分钟，那这个茄子呢就会软化。我们炒的时候呢，就是非常好炒，也很好红烧，黄焖也是一样。OK， 我们准备3个大蒜，把它拍烂，再来一点这个大蒜的新鲜的，这个呢我们可以切成丝。腌制10分钟过去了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茄子呢已经软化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用水冲刷一下，把里面的盐分给它洗干净，就可以进行烹饪了。
把油锅烧热，我们放入食用油，倒入少量食盐，再把我们所腌制好的茄子把两面呢炒至差不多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要进行翻锅，翻过来。我们可以看到它背面是金黄色的。炒至腌熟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些料子，也就是我们的罗勒，还有就是葱蒜，放入其中，煸炒一下。我们再倒入一点温开水进行黄焖，倒入一点蚝油，增加它的鲜味。还有就是我们的一个猪皮尖，再翻转几圈就可以起锅了。像这道黄焖茄子呢，就这么简单的做好了。其中就是我们平时用水进行泡，而我们今天所使用的就是盐来腌制这样的方法，而且更容易让这个茄子在黄焖或者是红烧的时候更容易熟。再加上我们比较特别的就是加了一点罗勒，把它的味道给散发出来。像今天这道黄焖茄子呢，看着就非常有食欲，而且远远的就能够闻到它独特的香味，是一道非常不错的美食。